可怕。男子深夜叫开锁师傅打开房门，走向正在熟睡的单身姑娘。半夜醒来，如果有一个陌生人站在床边盯着自己，这场景真是太可怕了。近日在浙江金华市浦江县，女子小王就真实经历了这样的事情。小王独自一人住在一间单身公寓，一天夜里正在睡梦中的小王突然感觉有人正盯着他看。在这种奇怪感觉的驱使下，小王醒来睁开了双眼，不看不要紧，这一看顿时吓得后背一阵冷汗，真的有一名陌生男子正站在床边盯着他看。小王脱口而出，你是谁？男子反问，你是小王呀？小王你怎么进来的？我要报警了。一听说小王要报警，男子掉头就走。这时的小王被吓得睡意全无，清醒过来后立即拨打了报警电话。民警接到报警后第一时间赶到了小王家。小王趁自己不认识该男子，那么这个男人是谁，怎么进来的？民警立刻对此展开调查，最终抓获了犯罪嫌疑人张某。面对民警的讯问，张某对自己的所作所为供认不讳。原来小王和张某是在之前朋友的一次 KTV 聚会上认识的，两人加了微信后并没有继续联络。事发当晚，张某和朋友聚餐时喝多了酒，翻看朋友圈时偶然看到小王发了朋友圈说想找个男朋友保护自己，而张某自己刚好单身。在酒精的刺激下，张某凌晨三点打车来到了小王的住处，还喊来了一个开锁师傅。张某告诉开锁师傅自己的女朋友住这儿，两个人因为吵架闹了点矛盾，女朋友把自己锁在房间外面了。张某向开锁师傅出示了身份证，开锁师傅一下就打开了房门。这时候小王都还没被吵醒，张某悄悄地走到小王床头，先点燃了一根烟，边抽边看着小王。也就是这时候出现了文章开头的那一幕，小王被叮醒了。目前张某因非法入侵被浦江公安处依法处以行政拘留11日并处罚金700元的行政处罚。民警提醒，如今很多人喜欢在朋友圈晒出自己的动态，包括个人照片、美食、所在位置等，最后收获朋友们的一致点赞，留下美好回忆。但当你毫无顾忌的在朋友圈晒动态时，你可能不会想到这些可能会给你日后的生活带来隐患。警察叔叔提醒大家，虽然在朋友圈晒生活是一种潮流，但是同时也要当心晒多了泄露个人隐私，日常生活中有关个人的信息应谨慎发布。